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，那么最快今天有可能升级为强台。我们来听气象局的最新说明。近海北上，28号进入中国大陆。以这样的路径预测呢，最新的台风的陆上或者是海上警戒区的范围，包含了在陆上警戒区的范围，除了恒春半岛跟屏东之外，这一报新增加了台东地区。另外，海上警戒区的范围依然是台湾的东南部海面、巴士海峡、东沙岛海面以及台湾海峡南部。我们还是先提醒在海面航行作业的船只要严加戒备，并且随时收听这个台风的最新动态。那另外呢，目前在海面上的观测资料也显示，在台湾的西南部沿海、东半部沿海，长浪的现象都很明显，普遍性的浪高有2米以上，甚至在兰屿还有台东的浮标有将近4米或者比4米再高一些的浪高已经出现了。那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，台湾周围各个沿海的风浪也会进一步的增大，提醒大家如果没有必要，还是尽量不要前往海边活动。好，那再来是降雨风力的部分。好，今天其实，在兰屿及恒春半岛已经观测到10级的阵风了。那我们预估今天晚上到明天有些地方的风力还会再逐渐的增强。风力比较大的区域，主要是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的东南部兰屿、绿岛以及恒春半岛。另外就是台风的外围环流绕经台湾的地形之后，在台湾的北部或者是金门、马祖造成的强风。那我们预估今晚到明天，兰屿、绿岛可能会有10到11级的强阵风，另外在新竹以北、东南部、恒春半岛以及金门跟马祖可能会有9到10级的强阵风。另外呢，北部的内陆地区也可能出现比较强的阵风，提醒在这些区域活动的民众可能也要注意一些强阵风造成的影响。至于在降雨的部分，今天下午过后，陆续在东部的海面有些对流云系开始移进我们的陆地，造成了像基隆北海岸、东半部、恒春半岛、兰屿、绿岛一些间歇性的阵雨，有时候雨势还蛮大的。那另外在南部地区也有一些零星的阵雨出现。预计未来的降雨趋势在今天入夜之后呢，东半部这种一阵一阵的雨势会逐渐的增加，大台北地区或者是山区有时候也会下一点雨。那明天白天到晚上，很明显的可以看到整个东半部降雨的情况会很明显的加剧，而且呢容易有局部的大雨或者是豪雨。那再来的话，可能北部各地的山区或南部，可能在明天白天或者是明天晚上之后，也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风雨出现。好，那另外呢，在明天白天，如果雨还没有开始下的时候，在西半部，尤其是中部的地区，还有金门地区，反而要注意高温的现象。那如果依照整个台风影响期间的最新的总雨量预估，那降雨的乐趣，大家从图上可以看到，大概是在花东到高屏的山区，其中总雨量预估最大的是在花莲跟台东的山区，可以达到700到1000毫米。再来的话是高屏的山区以及花东的平地，大概是400到700左右。那宜兰的山区300到500。那再来就是高屏还有恒春半岛的平地以及中部的山区，可能是150到400不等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些都是未来这一段时间，尤其是整个东半部到南部地区，是一个降雨的乐区。所以呢，总结一下台风影响期间的天气的提醒。星期3跟星期4这2天是台风最为靠近我们的时候。明天东半部恒春的风雨会转强，再来27号的时候，除了东半部的风雨持续之外，南部的风雨也会起来，还有澎湖跟金门可能下半天到入夜之后，风雨也会逐渐转强。那其他中北部可能在27号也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风雨，要到28号台风登陆中国大陆之后，台湾本岛的整体的雨势会逐渐的缓和。不过要留意的是，澎湖跟金门风雨还是比较显著的，大概要到28号的下半天或入夜之后才会慢慢的缓和下来。所以整体来说，在台风最为接近我们的明后2天这段期间呢，整个东半部、南部、澎湖、金门的朋友要及早做好防台的准备，中部以北的朋友也要随时留意这个台风的最新动态。以上就这一节台风资讯的说明，不知道现场记者朋友们要提问。好，杜苏芮呢持续的增强，最快有可能今天就要升级为强台了。我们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